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ric。哎，今天我来跟你们分享钱呢是要怎么用。其实啊，这个也只是一个个人的分享，个人的观点。OK， 我是这么觉得吧，哈。很多时候呢，人呢都会把钱呢都花在一些小事物上面，就是买一点小东西啊，就是每次去 shopping 的时候都会买一点点东西，买一点东西，买这个小包包，买这个，买一些手表，买一些包包。其实如果经济上允许的话，当然 OK。不过我倒觉得说，很多年轻人都应该要把钱省下来。为什么呢？就是应该把钱省下来呢，筹备买大样的东西。买什么大样的东西呢？比如买房地产 ，OK。那么把房地产买到手上的时候呢，自己有一个就是有一个屋顶嘛，对不对？那么再来呢，可能就是还可以的话，再买第二套、第三套，就可以作为一个投资。这样的话呢，你就会有一个 automatic 的一个 income 进来。到时你要买小样东西啊，要出国啊，要买这个买那个的时候，都有这些多出来的投资的这些房地产。来帮你还这些小东西，是不是？趁年轻有精力的时候呢，就应该把钱全部省下来买大样的东西。那么等以后呢，这些东西呢就会帮你制造了一个被动收入。那么呢，你就会有钱出国，有钱买包，有钱买手表，甚至做头发、做皮肤，对不对？做脸什么都好。所以呢，我要做的东西就是钱呢用在买大样的东西先，然后小样的东西呢偶尔买一点宠宠自己还 OK。 那么要买名牌啊，要这边出国，要每半年出国啦，或者是说走就走的旅行啊，等到你先买大样的东西先吧， OK， 好不好？好吧，今天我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